备婚时，未来婆婆让我结婚当天不要穿内衣裤，那玩意是半截的，婚礼上穿不吉利，会变成半路夫妻。我问阿姨，你结婚时穿了吗？没，她说。我斜着眼将她从上看到下，歪嘴邪魅一笑，你好烧啊。魏玉如柳眉一竖，晃着那头刚烫好的红色蓬蓬小卷，你这孩子瞎说什么呢？这是习俗，懂不懂？我翻了个白眼，还没来得及说话，他儿子侯雨无屁颠从卧室出来，手里拿着我新买的连体塑身内衣。妈，您看这个行不？连体的。魏玉如扫了一眼，撇嘴，不成，要穿只能穿长袖长裤的秋衣。我心头蹭蹭冒火，我100斤体重，99斤反骨，管天管地，还想管我穿什么内衣？要不都说备婚期间容易产生矛盾呢。我和侯宇浩说好，婚礼办2场，一场在我老家，一场在我们工作地，也就是他家这边。我原本想着，我家那场肯定是我说了算，他家这场就入乡随俗，我尽量配合吧。谁知魏玉如这老登打着来帮忙的旗号，3天2头出没蛾子。他动不动就说我是外地人，不懂他们这里的规矩。现在想想，实际上是对我进行婚前服从性训练吧。我回房间，反手就下单了一件奥特曼连体衣。侯宇浩凑过来，听听，你喜欢什么牌子的秋衣？老公给你买。真让我婚纱里穿秋衣，我那婚纱是抹胸的，露出2条秋衣袖子，向我斜眼瞅他。什么？他赔个笑脸。我查了天气预报，婚礼那天可能会降温，宝宝可别冻感冒了呀。要不咱换长袖婚纱？我那件婚纱是当设计师的闺蜜亲手帮我设计，量身定制的。她专程坐高铁跑过来几次，就为了反复修改，达到最佳效果。换婚纱哪里是说换就换的？真要换，不如换男朋友好了。我这人从小叛逆，谈男朋友看不顺眼就分，谈了几个，侯雨无算是在一起时间最长的了。我看他脾气好，长得也清秀，加上自己不想当高龄产妇，就答应了他的求婚。经过今天的事，我好像觉察到，他之所以脾气好，纯粹是从小到大已经被魏玉如的服从性测试给洗脑了。侯宇浩在手机上扒拉半天，选了一条高领长袖婚纱，把图片给我看。老婆，你穿这个肯定好看，特别衬你的气质。我冷笑一声，甩下一句：买，你敢买我就敢穿。我进卫生间洗澡了，边洗边脑补自己穿着奥特曼服出现在婚礼上的样子，差点没憋住笑。想让我丢人，看谁比较丢人。大不了我不在这座城市继续当牛马了，辞职回老家继承企业。只不过魏玉如一家亲戚朋友可都是本地人啊。洗完澡我正在吹头发，门被推开一条小缝，侯宇浩的脸贴着门缝，压低嗓门说：听听，爸妈都睡了，你这么晚吹头发可别把他们吵醒了呀。我一下拉开门，你的意思是让我头发就这么湿着？先不说现在才9点多，吹头发再正常不过，就凭隔着卫生间和主卧、次卧3道房门，这么点声音能吵醒谁？要不你去阳台吹头发好吗，宝宝？侯宇浩，要我去阳台吹头发也行。等会儿12点我就去敲你爸妈房门，说他们打呼噜吵醒我睡觉了。他秒怂，悻悻地关上门走了。次日一大早，天还没亮，我迷迷糊糊听见外面魏玉如夫妇在大声说话，时不时的有家规、婚礼、新媳妇不服管之类的词语钻进我耳朵。瞧瞧，贴心儿子晚上9点多怕吵醒爸妈，
但爸妈压根不觉得早上6点会吵醒别人呢。我推了身边的侯雨吴一把，快去和你爸妈说小点声。他咕哝一声，翻身用被子蒙住头继续睡。外面的声音越来越响，魏玉如说到兴头上，嘎嘎乱笑。我唰地拉开门，叔叔阿姨，大清早的说什么这么高兴？说出来让我也乐乐。魏玉如呲着的牙花子还来不及收回去，猛然看见我披头散发站在门口，并且因为被吵醒，脸色很不好看。他吓得一激灵，大早上的吓人呢。我阴阴一笑，你也知道是大早上啊，有什么天大的好事需要大声嚷嚷吗？身后侯宇浩这时候倒瞬间醒来，跑到我身边，试图把我拉回去。好了好了，你再去睡会吧。魏玉如定定神，掷地有声道：当然是好事，我们把侯府家规 2.0 版给定下来了。我掏掏耳朵，嘛玩意儿？侯宇吴在边上比比划划，示意他妈别说了，被我一把扒拉开。刚刚装睡的事，我晚点再找他算账。眼下这情形，让我觉得他们没憋好屁。谁给我说说，这侯府家规 2.0 是什么玩意儿？侯宇吴挡在我面前和稀泥，没什么，不就是婚礼上一个小游戏，跟爱妻守则差不多。不对啊，爱妻守则是迎亲的时候伴娘们捉弄新郎和伴郎的，我都还没准备呢，他们怎么先弄上了？我被他半推半拉哄回房间。宝宝，还早，赶紧睡个回笼觉。我啪啪把房间所有灯都打开，明晃晃的逼视着侯宇浩，你最好把话给我说清楚，你们准备闹什么吗蛾子？否则这个婚我不结了。他目光游移，含糊地说，也没啥，就是乡下结婚的一些习俗，大家热闹热闹，图个开心。听到这里，我脑瓜子嗡嗡的，我该不会是要遇到闹了吧？每次刷到婚闹的新闻，我都恨不得能亲身上场大闹一番。结果真的要遇到了，我想想还有点小兴奋呢。我迅速把给闺蜜团订好的机票、酒店全退了，通知他们不用来参加婚礼了。反手在网上预定了一批专业伴娘，报酬高昂，个个文武双全。我亲闺蜜可不能冒一点风险。再通知我爸妈也不用来了，家里的酒席待定，分分钟有可能取消。我爸担心地问：妮儿，出啥事了？你又把人家气跑了？我嘿嘿一笑，那倒还没有，不过快了。要是您老怕我太过火，可以派人过来监督我。于是我爸真的派了一队得力干将给我，就这么紧锣密鼓的准备着。到了婚礼当天，侯宇浩已经提前3天被魏玉如带回乡下了，说是婚前小两口见面不吉利。好啊，这不正好方便了我做最后的准备吗？万万没想到，天还没亮，就有人大力砸门。接亲喽，接亲喽！什么情况？才凌晨3点啊？谁家好人大半夜接亲啊？快开门，不开我们劈门啦！隔壁屋的伴娘们也被吵醒了。一个打着梅丁唇钉的伴娘沉着脸，手里托着一把消防斧，问我动手。我一扬手，少安勿躁，咱们先礼后兵，等他们开第一枪。于是敲门未果后，门外响起了一道劈门的声音。我眼睛一亮，期待的苍蝇搓手。门外的伴郎才劈下第一斧，就听见咔嚓一声，一把消防斧从里面深深嵌入了门板，消防斧被拔出来，一张面无表情的脸出现在裂缝后，梅丁冷芒一闪，红包。带头的侯宇吴脸色惨白，二话不说把兜里的红包全掏了出来。两下一对比，伴郎团手里的斧子和柴刀简直像玩具一样，根本不够看。门开了之后，我乖巧文静地端坐在床上，一身长袖高领婚纱，
头上盖着魏玉如千叮万嘱要戴的红盖头。宝宝，你这找的什么伴娘？我一抬手止住了他的话，转向伴娘，看看红包里有多少，10块钱一个。我嗤笑一声，我的伴娘替你们省了不少力，这点钱怕是不够吧？等等，伴娘忽然从红包里掏出几个小雨伞，这是什么？竟然有浑水摸鱼的。我看向侯宇浩，他冲伴郎吼：怎么回事？有个伴郎笑嘻嘻地说：哥们开个玩笑。我冷笑一声：侯宇吴，看看你找的什么伴郎。伴娘直接把小雨伞扔他脸上，自己拿回去当钱使。随后他举起消防斧，把所有的红包都交出来。几个伴郎面面相觑，侯宇浩双手合十做恳求状。在消防斧的威慑下，伴郎纷纷把红包都上交了。眼看红包搜刮光了，我站起身，走吧。侯宇吴愣了，这就走了？不玩游戏，不找婚鞋了？玩你们几个有什么意思？当然是要留着力气，在全村人面前玩你们全家了。玩什么？你们还有红包吗？可是还没到及时啊！我翻个白眼，那就是你的问题了。来那么早干嘛？他无论如何也想不到，我的伴娘人狠话不多吧？侯宇浩悄悄恳求伴郎们把钱包里的现金都贡献出来，又勉强玩了几个小游戏。我坐在床上都快睡着了，我打个哈欠，差不多行了，出发吧，我赶着去打 boss 呢。眼看他们还在磨蹭，我让伴娘把准备好特调饮品拿出来，一人灌了一杯。顿时每个人脸上红转紫，紫转青，耐受力差的当场吐了。伴娘捏住他们的下巴，强迫咽下去。嫂子你也太狠了吧，这油盐酱醋芥味都放了致死量吧？我嘿嘿一笑，何止啊，再不走的话无限续杯哦。群人忙不迭簇拥着我出门去。车队进村的时候，时间正好，全村人吃完早饭，溜达的，去侯家帮忙的，看热闹的，乌泱的一片。到了侯家门口，有个头戴红花的妇女，像个喜婆的样子高喊：新媳妇来了，跨火盆。门口已经摆上了燃着火的铜盆。我朝身边的侯宇吴看了一眼，他感觉到我的目光有杀气，弱弱道：宝宝别怕，我来扶你。2个伴娘把他挤开，我们来就好。他们一左一右架住我的胳膊，我腿一缩，就从火盆上凌空过去了。即便如此，我仍能感受到胯下的热力。要真的毫无防备，自己跨过去又没穿内衣，我的妹妹肯定遭老罪了。到了院子里，喜婆又喊：新媳妇下跪。我看着面前的红蒲团，转头质问侯宇吴：侯宇吴，这个环节你没和我说过。他咽下口水：就是跪着听家规而已。你那天不是听见我妈在说吗？喜婆见我不动，又提高嗓门喊：新媳妇装听乐下跪。我暗自冷笑，好一顿下马威。新婚当天要我当着满院子的人下跪，把自尊心按在地上摩擦。我气沉丹田，字正腔圆地说：跪你个仙人板板。透过盖头，我看见魏玉如两眼瞪圆，鼻孔也张大了，仿佛要从里面喷出火来。喜婆见状，怕场面闹僵，陪着笑说：这叫富贵满门，讨个好彩头。去！我转向他：你是媒人对吗？他不明所以地点点头。喜欢谐音梗对吗？我一脚踹过去：那就霉运滚蛋！魏玉如和围观众人发出惊叫。侯家叔伯见状想过来摁住我：来，先把叔叔的手巾给我抽了。这叫输钱术到手。我朝他叔招手：抽筋。我带来的跟拍们放下摄像机，脱了黑西装，撸起袖子，露出肌肉大花臂。众人齐齐后退3步。我继续朝他伯招手：伯伯别走啊，
把你打一顿就能巴巴大发了。我哐哐一顿输出，加上身后2个铁塔式的花臂男，现场陷入了诡异的寂静。侯雨无来拉住我胳膊，别生气了，他们和你闹着玩的，我从善如流，我也是闹着玩的。叔伯们不会这么开不起玩笑吧？哈哈哈！伴娘不知从哪里搬了把椅子给我，我大马金刀坐下，示意可以开始了。行，念吧。才读几年书，费劲巴拉的整这出，我高低得听听看不是？魏玉如定定神，展开一张红纸开始念，从侯府的衣食住行开始说，桩桩件件都有高要求和低预算，无非是所有的活都是新媳妇干，一切以公婆和丈夫为先。我听来听去都是些鸡毛蒜皮，也不知道怎么被他写出这么多字来。魏玉如倒是得意得很，念得口沫横飞，大有指点江山之势。四舍五入一整晚没睡的我，困得头一点一点的。吃瓜群众大约见我连连点头，纷纷夸侯家心腹态度端正，是婆婆调教的好。魏玉如更得意了，腰杆子更挺了。最后她补充一句，这本家规你必须倒背如流，以后我每个月都要考你的。我打了个哈欠，你们村里这么多人家都有家规？看热闹的人群不吱声，也有默默摇头的。魏玉如一听不乐意了，我们可不是普通人家，是侯府，和你们外地人说不清楚。以后这片要是拆迁，你知道我们身家多少吗？我管你身家多少，反正不会比我爸身价多。那1.0版在哪？你背给我听听，顺便说说你做到了几条。魏玉如大概没想到我不按常理出牌，半天回答不上来。人群里传来小声窃笑，喜婆终于回过神，匆匆喊一声：“老公公抱儿妇入洞房喽！”侯雨吴他爸被人推到我面前，看见他的样子，我今天头一次惊到了。他头戴一顶纸糊的高帽，脸上给抹了2团黑灰，为难的在我面前搓着手：“俺小心点，不会把你摔了。”我默了一瞬，也是个魏玉如的傀儡。他弓下腰，一手搂住我的腰，一手来搂我的腿，一用力没起来。不好意思，最近吃的有点多。见状，伴郎们纷纷上来帮忙，但碰到我的腿的瞬间，不知是谁将我的裙摆往上一掀，同时好几部手机找好角度，正对着我的裙底大拍特拍。一双奥特曼红靴强势入镜，裙摆底下既不是真空，也不是什么秋裤，而是代表了正义的奥特曼连体衣。我一蹬腿踹在他脸上，与此同时，一阵风吹过，将红盖头吹落在地。头套上灯泡般的眼睛目光炯炯，对魏玉如发出死亡凝视。要不是为了遮我的奥特曼头套，谁会戴上这红盖头啊？西巴！围观的人又是一阵哗然。魏玉如像见了鬼似的：“你穿的是什么鬼东西？不知是谁家的小孩？”脆生生地说：“哇，是奥特曼！吴叔要和奥特曼结婚了，还得是小孩哥，能处。”眼看着气氛不对，侯宇浩的伴郎及时喊：“老公公爬灰了！”说着就要把侯宇吴他爸往我身上推。我一阵恶寒，朝伴娘比个手势。一个伴娘拉着魏玉如的妈往这边来，既然要爬灰，那不如整点刺激的，扒老丈母娘的灰吧。眼瞅着老太太要和自己老公撞上了，魏玉如那头红色小卷卷都要炸上天了。侯有才，你敢动我妈试试？这时，另一个播音主持专业出身的伴娘拿出个大喇叭，气沉丹田道：“乡亲们，号外，魏玉如女士结婚时不穿内衣裤，所以她现在还没有离婚，让我们恭喜她。”场内响起稀稀拉拉的掌声。同时，根据魏玉如女士的要求，
我们将检查到场来宾有没有穿内衣裤，如果穿了，不好意思，不吉利。来参加侯府的婚礼，怎么能穿半截的内衣裤？到时候新郎新娘变成半路夫妻，可要责怪您的哦，请您回去脱了再来。随着花臂大汉的步步逼近，有人开始往外逃窜，场面一度十分混乱，时不时夹杂着抱怨，吃了一辈子席，头一次遇上这样的，真是小刀刺屁股开了眼了。这席谁爱吃谁吃，老娘不吃了，别忘了把随的份子钱给要回来。这时我的余光景见几个男人趁乱推着个伴娘进了房间，那好像是怪力少女伴娘哎。我在心里默默为男人们点了根蜡。侯雨吴过来搂住我，好了，别闹了，今天大喜日子，就当给我个面子。我冷笑一声，你好大脸啊，怎么没想着给我留面子？今天这出闹剧，不管是谁的主意，可真够狠毒的。第一关折磨我的肉体，第二关羞辱我的尊严，第三关毁我的精神。这样子等真的结了婚，我就任由他们搓圆捏扁了。要是没有找专业伴娘和我爸派来的人，估计我现在已经脱了一层皮了吧。我拍拍他的脸，你不仁，我不义，你做初一，我做15，想要着辱别人，就要做好被羞辱的准备。他脸上一阵红一阵白，不就是热闹一下，至于吗？别这么上纲上线的，什么羞辱不羞辱的，别那么想我妈，她还能图啥？都是为了我们好。说话间，轰隆一声，一块门板骤然坠地，怪力少女伴娘踹开房门，尘世飞扬中，她扬起手里的手机，我正当防卫，已经报警了。门内的房间里，隐隐可以看到床上、地上好几个男人衣衫不整，躺着哀嚎。剩下的人匆匆进去，把他们扶出来。惨，怎一个惨字了得！脸上挂彩的，瘸了腿的，折了手的，凑不出一个健全人。魏玉如心疼极了，他大表哥，你咋了？另一个戴着眼镜的伴娘气了一声，强奸未遂呗。嘛玩意儿，不就是闹个伴娘吗？咋还强奸了？肯定是他自己不检点，勾搭了那么多男人，看她的打扮就不是正经姑娘。大家面面相觑，伴娘裙和我的婚纱一致，都是高领长袖款的，包得严严实实的，这样都能受害者有罪论，那只能说身为女性就是原罪，就活该被占便宜吃豆腐眼镜。伴娘从小包里掏出小本本，义正辞严地说，违背女性意愿，试图强行发生性关系就是强奸，这是我的律师证，等会儿警察到了，我陪你去。怪力少女伴娘点点头，拍拍胸前的花边，证据我也有，我给他们的身上都装有针孔摄像头。这时有人出来说和，哎呀，乡里乡亲的，多大点事啊，算了吧，大不了多包点红包给他。侯宇浩揽住我的肩膀，对啊，听听，算了吧，都是亲戚，低头不见抬头见的，以后都是一家人，可要分清远近亲疏，咱们把日子过好比什么都重要。我反手一个过肩摔，他躺在地上哼哼，半天起不来。谁和你一家人？侯宇吴，这婚我不结了，拜拜了您啊。我居高临下看着他，至于告不告，我说了不算，那是他的法定权利。魏玉如伏在他身上，恨恨地咬牙看着我，你给我等着。可我身后有花臂跟拍男团和专业伴娘女团，优势在我。不就是分手吗？至于吗？别这么上纲上线的，经此一事，我也想开了。我干嘛没苦硬吃，非要来历练？不如直接回家去帮我爸管理企业。办完交接，我去许总办公室和他告别。许叔叔，这段时间多谢您的照顾了，别和我见外。我看着你长大，真羡慕庄哥
有你这么优秀的女儿，要是在家干得不开心，欢迎随时来我这儿。他送我到门口，慈爱地拍拍我的肩膀。庄心月，你这个贱人！突然响起一声刺耳的尖叫，魏玉如一跺脚，指着我，原来是勾搭上了老男人，所以才敢和我们家悔婚。徐总拧起眉毛，还没来得及说话，前台小妹急忙跑过来解释，她说是公司的人，我想着今天您确实要和公司谈项目，才放他进来的。徐总说，既然不是公司的人，就快叫保安把他弄走。魏玉如提高了嗓门，怎么想给那个小贱人撑腰？我告诉你，我儿子就是公司的，是你们的甲方，要是他不和你们签合同，你们的东西卖不出去，就都得饿死。我默了一默，要说他蠢吧，他还知道甲方；要说他聪明吧，怎么会不知道？我们公司的东西在市面上是独一家，多少人求着买都买不到，只有买到我们的货，才能在下游生产中占得先机。所以公司的老总动用了不少人脉，才求来今天这个谈生意的机会。妈，您怎么在这里？说来也巧，公司的人正好来了。跟在最后面的后雨无一眼就看见了魏玉如，连忙跑过来问。看见儿子，魏玉如仿佛气势都足了3分。他一个外地人，靠着我们家才有了落脚的地方，结果恩将仇报，害得我们在村里都抬不起头来。我听他这么说，还认真想了想。我来这个城市工作的时候，我爸特地在公司附近给我买了套房。后来和侯宇浩谈婚论嫁，他们家先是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付了首付买下一套婚房，然后就挑我那套房的毛病，非要我婚后把房卖掉，一起还房贷，并且用买婚房花光了钱为理由，彩礼没有，一金没有。本来我压根看不上他们家那点仨瓜俩枣，可这算盘珠子都崩我脸上了。见我不说话，魏玉如认为自己已经拿捏住了我，右着腰说，今天我就要好好说道说道，要是他愿意当着所有人的面下跪认错，今后洗心革面，我大人有大量，看在他年轻无知的份上，也不是不能再考虑考虑。什么年代了，还搞贴大字报，找单位告状这一套。侯宇浩瞥了一眼吴总的脸色，小声说，妈，家里的事别闹到公司里来，我这要谈项目呢，您先回去再说。他一甩头发，这你就不懂了吧？他让咱们家在村里丢脸了，我就要让他在公司丢脸。再说了，你们是甲方，怕啥？拿捏着他们，让他那个占下属便宜的奸夫也好好赔咱们一笔精神损失费。被他指着鼻子说成奸夫的徐总也不恼，似笑非笑的看吴总一眼。我两手一摊，慢吞吞的说，你非要这样想，那我也没有办法。他一口气卡在喉咙里，上不去，下不来。在这种场合和他正面交锋，只会显得我掉价。狗咬我，难道还要咬回去吗？毕竟之前我已经把场子都找回来了。吴总也是人精，看这情形，脸色黑得跟锅底一样。秘书在他耳边低语了几句，那谁，小侯，家里的事先解决好，快把你妈带走。魏玉如母子还愣着，徐总说，贵公司这样的甲方，是我们高攀了，我还有事不送。说完，他回了自己办公室，关上门。吴总的额头上青筋直跳，狠狠瞪了侯宇吴一眼，你明天别来了。魏玉如上去就拽，吴总，哎，你这人怎么回事？凭啥怪我儿子？吴总甩开他，冲秘书吼，快报警，就说有人寻衅滋事。我收拾完下班的时候，侯宇浩竟在楼下等我。他在寒风中搓着手，鼻尖冻得通红。我无视他大步往前走，他却拉住了我。听心，你听我解释，
你别和我妈一般见识，我们之前不是一直很好吗？今天魏玉如闹这一出，只怕在她的人生中不是第一次了。她摊上这么个妈，也是够倒霉的。可被他妈训了20多年的绵软性子，还能怎么样呢？跑又跑不掉，反抗又不敢，只能一辈子当傀儡和伥鬼。我挣脱开他的手，侯雨吴，管管你妈吧，别让她再闯更大的祸。没走出去几步，他声音颤抖地喊住我：迟到，你的东西都在家里呢，你还来吗？都扔了吧，我嫌晦气。再说了，万一哪天魏玉如又来碰瓷，说我拿走他们后府的传家宝，那才麻烦呢。回家的日子就是滋润。直到有一天，怪力少女伴娘发了个视频给我：姐妹，这是不是差点成你婆婆那人？点开视频，魏玉如那张更显憔悴的脸映入眼帘，2个眼袋都快垂到下巴了。她苦大仇深的控诉，上一次家门不幸，娶妻不贤，大闹婚礼，丢人现眼。现在侯府承聘贤良淑德的传统女性为媳。视频里经过剪辑，把婚礼上我发威的那几段单独截出来了。会是我踹喜婆，一会是我大刺刺坐在椅子上，婆婆毕恭毕敬站着，一会是我这边的伴娘把男方亲戚都打了。套组合拳下来，我是个蛮不讲理的恶女，倒显得他们全家老实可欺了。这段时间我忙着接手家里的企业，也没什么时间上网，随便一搜，这段视频竟然火了。评论里不少人都在喷我，这泼妇简直要倒反天罡啊！让你们整天打拳，看看现在的女的都成啥样了。伯就算讨不到老婆，也不能娶个母夜幼啊！你们看他的那些伴娘，看着也不是省油的灯。先别急着喷，以我的经验，说不定后续有反转。我看得津津有味，本想放你们一条生路，还要舞到我面前来，那就是自寻死路了。我打电话给我爹派来的跟班人员，让他们把那天拍的素材好好编辑一番，剪成小短剧，然后逐个放上网。第1集0真旗手，就是我的奥特曼头套之死亡凝视，配上旁白：为什么新娘会在婚纱里穿上奥特曼连体服？因为婆婆说不能穿内衣裤。再加上进门跨火盆时对高高火焰的特写，以及被人掀开裙摆对着我群里狂拍的特写，我就说会有反转。要不是姐姐穿了奥特曼打底，隐私照片可能都满天飞了。还有那岔火烧那么旺是认真吗？不是烤全羊，也不是火刑。姐姐对不起，我承认之前太大声了点。我就说嘛，要不是被欺负的不行，谁愿意在自己的婚礼上大闹啊？姐姐的奥特曼服可以给个链接吗？发出去之后瞬间爆火，还有人在蹲后续。我让人买了流量，等进一步发酵，再放出第2集。第2集，怪力少女伴娘踹开门板，威风凛凛地站在陈室中，镜头一转，是她胸口佩戴的针孔摄像拍到被几个男人强行推进房间，欲行不轨。几个男人猥琐地凑上去，上下其手。女孩子喝止，得到的回应却是大家一起乐一乐，别这么玩不起。伴娘不就是那么回事吗？有人按住她的手脚，有人迫不及待地解下皮带，看似柔弱的少女却突然暴起，镜头一阵乱晃，过后就是躺在地上哀嚎的男人。旁白：已报警，已拘留。评论真的炸了，这身手太飒了吧？可以给我当伴娘吗？报警啊！恶臭下头男，说伴娘不是好东西的快出来道歉。第3集，喜婆逼新娘下跪，魏玉如口沫横飞的念着侯府家规，之前站男方的大孝子还不快点跪下磕2个响头？我没听错吧？侯府家规是哪个朝代的鬼东西？
家规有什么稀奇的？我家也有啊。楼上的你站兵马俑第一排吗？你家也把儿媳妇当牛马？大家快避雷这个 IP。在结尾处，我还特地打出一行大字：侯府家规完整版即将登场，敬请期待。等到全网的胃口都被吊得足足的，我才放出最后一弹侯府家规 2.0 版 PDF 全文。这下网友集体炸锅。卧槽，这本家规的字数比全家的月收入都多吧？太点了！这家人是不是有什么大病啊？楼上的别瞎说，为了不让儿子结婚，他也是煞费苦心了。每天翻评论区成了我的电子榨菜，嘎嘎下饭。原本侯雨吴只是在本地很难找到对象，这下好了，他火遍全网。很快，他的家庭住址、家庭成员都被人扒了出来，还被人发现他现在是赋闲在家。后来又有知情人爆料他被前公司开除的来龙去脉，又是遭到了群嘲，彻底社死。全网都没人敢嫁侯府了。我和婆婆因月子愁结怨，水火不容。半年前她做手术不能自理，我拒绝前去照顾。最后她回了老家，再回来时却带回来一个在老家认的干女儿。她对外称这个干女儿是她花大钱请来的保姆，只有我知道她心里到底打的什么算盘。我发现我老公最近有点不对劲，比如他一个早9晚6的上班狗，最近经常早早出门，晚上7、8点才回家。问他就说在加班或应香粥。我搞不懂他一个做后勤的，原职位干了6年，半点官职没混上，家的哪门子搬婴的谁的愁？还有他身上时常会有一种若有若无的香味。他解释说是办公室的李杰点了香薰，他被动沾染上的。但我记得他曾经跟我提过，李姐明年就要提前退休，回家照看孙子了。一个快要当奶奶人了，居然喜欢这么情调的东西，而且还不分场合。我其实是非常想深究一下的，毕竟自从半年前我拒绝照顾手术后的婆婆，田琪对我的态度就冷淡了许多。但眼下时间和精力都不允许我这么做。昨天店里接了个大单，附近的一家大型培训机构举办校庆，需要胸花、桌旗以及手捧花，共计300多束。300多束是小店平时2个月的订单量，可遇而不可求。我当然要足够重视，所以我打算忙完这一单，再好好和田琪谈谈。没想到就那么恶心的撞见了那一幕。这扇大生意我连轴转的干了2天1夜，因为女儿比较粘人，每次送幼儿园都要和她周旋许久。为了不耽误订单进度，这2天我一直吃住在店里，女儿交给田琪接送。完成最后一捧花束的时候，已经是晚上8点了，比预期提前了好几个小时。我活动了下疲惫的身子，决定今晚回家。想女儿了，2天没见，小丫头指不定委屈成啥样了。我打着哈欠，摸起手机给田琪打电话，连打了3个，都是无人接听状态。我又打开家里电视机上的摄像头，依然没有看到父女俩的身影，整个家里都是静悄悄的，不在家。这么晚了，不是应该哄女儿睡觉吗？我盛眉，拨弄着手机，想起来女儿随身带着的电话手表。女儿的第1家幼儿园是个私立的，刚上3个月，园区发生了虐童事故，家长人人自危，纷纷转学。田琪心有戚薇，转学后仍然不放心，给女儿买了个电话手表，叮嘱女儿时刻带着，方便她时不时的偷听在校情况。我试着打开，果然显示的定位不是在家里，而是5里方小区，我婆家。但是我婆婆半年前就回老家养病了，田琪带孩子去那里做什么？
下意识的，我按下了手表的监听键，窸窸窣窣的声音传来，像是衣料摩擦。这声音持续了好久，我才听到女儿的声音：“奶奶，我睡不着，我要去找爸爸，我想回家。”瓮声瓮气的，睡不着使劲睡，你爸爸忙着呢，可没有功夫管你。奶奶，外面那个阿姨是谁啊？你为什么要爸爸陪她说话，不陪我睡觉？爸爸已经陪了她2天了，小孩子家家的，真能打听事。快睡，阿姨的事谁也不许告诉，听见没？不然我撕烂你的嘴。又是一阵窸窸窣窣声，夹杂着女儿的尖叫。奶奶，你捂得我喘不过气了。我一时怔住。婆婆不是回老家养病了吗？她什么时候回来的？还有个阿姨。满腹狐疑下，我决定自己去探个究竟。路疾驰到达小区，我将车停在路边，打算走前院。婆婆住的5里方小区是老职工家属院，是她当年的福利房，1楼带院，间距大，采光好。想当年没结婚的时候，这也算是我的梦中情房。可惜啊，后来闹成那个样子。不过好在院子的钥匙我还留了一把。我轻手轻脚的开门走进房子，南向3开间，中间客厅和西边卧室都关着灯，只有东面的卧室有微光透出，透过纱帘的缝隙往里看，只开了床头灯的睡房一角，一个白花花的女人正骑在田琪的身上，卖力的扭动着身子。我大脑当时一片空白，没人能想象得到屋内的那一幕对我的冲击力有多大，像数9寒天里兜头浇下的一盆凉水，让人窒息，更像一记闷棍，让我近乎休克。我蜷缩在窗下，极力压制浑身自上而下的颤抖，麻木而绝望。田琪背叛了我，他居然背叛了我。婚姻6年，不管婆婆如何作妖作难，我都没动过离婚的念头，念的也不过是他对我的真情。我总以为婚姻是2个人的事，携手走一辈子的是我俩，只要他爱我，只要他一直把我放在心尖上，其他人再难将就都算不得什么。但现在支撑我维持这场破败婚姻的唯一信念，就这么轻易的崩塌了。愤怒淹没了悲伤，我恨得咬牙切齿，脑海却清凜地闪现出一个至关重要的问题：那个女人是谁？她怎么会在婆婆的家里？难道……我想起了刚才电话手表里的那段对话，瞬间就明白了2人的关系。呵呵，果然是我的好婆婆，够狠。头一次，我对婚姻起了厌倦之心。屋内酣战依然，屋外的我脑子里翻江倒海，将过去和未来思量了个遍。忍不是我的性格，我没办法做到在面对田琪时依然如常，我会忍不住啐他一头一脸。我更接受不了这种背叛，这种人前深情款款，人后如大街上发情狗一样随意的男人，不配我叫一声老公。我决定先给他们一个惩戒。我去超市买了1包烟和一个打火机。10分钟后，我站在了楼道里，随着20支烟的同时点燃，楼道里的烟感报警器在寂静的夜里开始嘶鸣起来。很多人家的窗户都亮了，嘈杂声四起。我第一时间将电话打给物业，告诉物业我在楼道抽烟，不小心引发了误报，不用拨打消防电话。物业拿着大喇叭冲出来安抚受惊居民的时候，很多人已经惊慌失措地往外跑。我站在了人群外，精准地录下了田琪和女人衣不蔽体同框的画面。拿着这些一手资料，我回到我的花店，逼着自己狠狠地睡了一大觉，养精蓄锐，才不会错过明天的精彩。在这个人人自媒体的时代，你永远想不到信息传播的速度有多快。我一觉醒来，
关于五里坊小区烟感气误报火警的消息就已经满天飞了，很多人一边谴责，一边又乐此不彼地在网上发布当晚小区紧急疏散时的狼狈现场。我心里一边默默向那些被无辜连累的街坊邻居们道歉，一边快速地注册了一个账号，将昨晚上拍到的田琪的视频发了上去，并雇了好几波大学生水军团。借着话题的热度，我的视频很快也跟着火了。有熟人开始暗戳戳地问我，那个和女人裹同一个床单的是不是你老公？更有婆婆的老邻居不知道从哪里打听到我的手机号，专门打过来告诉我，我老公和家保姆搞在一起了。我借着话茬细问，才知道原来那个女人不光是保姆，还是婆婆在老家养病期间认的干女儿，专门带回来照顾她的。我瞬间就理清了整个事情的来龙去脉。我和婆婆因为月子愁结怨，这些年更是水火不容。半年前她跌倒摔坏了骨头，不得不做了髋关节置换手术，1个月不能自理，但我拒绝前去照顾。于是她怀恨在心，借着回老家养病的名义，物色人选，对我实施精准报复。我也终于明白，在我明确拒绝照顾她后，她为什么不同意田琪从家政公司找保姆伺候她，而是执着的要回老家了。因为她从那时候就决定要把我从这个家里踢出去了。我在等田琪摊牌，2瓶啤酒下肚，田琪才姗姗来迟。我浑身的酒气，脑子却异常的清醒。我看了看他空荡荡的身后，问他女儿呢？田琪说暂时先放他奶奶那里了。我了然的点了点头，忍不住对他竖了竖大拇指。不错，知道这种场合应该让孩子回避，很显然他是有备而来。我也开门见山，昨晚很爽吧？田琪没想到我能这么直白，居然面色一难，不是你想的那样，喝多了，呵呵。我突然不想再跟他费任何口舌。离婚吧。田琪并没有我想象中的慌乱，他只是挠了挠头，在我对面坐定。老婆，别这样，我就昨晚那一次，确实是喝多了，再加上你最近这么忙，我一下子没忍住。我就说嘛，婆婆的家里凭空多出来一个整天对着她搔首弄姿的女人，她又不是傻子，怎么可能看不出他们的意图？原来是早就垂涎已久。我控制着翻涌的情绪，忍不住质问她，你妈回来了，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？田琪撒了撇嘴，是你说的，不要让我总拿我妈的事来烦你。我有些恼，火开始压不住。你们多久了？瞒着我这样多久了？田琪不说话，低着头，露出的脖颈处有一排明显的齿痕。我顿时失控，拿起桌上的开瓶器朝他扔过去。他猝不及防，鼻梁上挨了一下，疼痛让他有些恼火。他揉着鼻子，手指着我，安息，老子念旧情才跟你低声下气，你不要不知天高地厚，你再跟我动手试试，样子很吓人，像是要吃了我。但我他妈的家都要散了，我还怕什么？我又随手拎起一个酒瓶子，这次他躲过了，他一边倒退着往门口走，一边狠话，行，安息，你有种，老子告诉你，你早晚会后悔。门砰一声关上，我原地瘫坐，像被抽空了气的皮球。婆媳斗争了6年，婆婆都没能让田琪对我有二心，但一个新鲜的女人却很轻松做到了，多讽刺。我和田琪开始谈离婚，最开始是婆婆出面，她甩给我一张离婚协议书，以一个胜利者的姿态催促我赶紧签字，白字黑字，一笔一画都写着让我净身滚出他们田家。我当着她的面一把撕了离婚协议书，扬在她面前，想离婚可以啊，该我得的1分都不能少。
婆婆嗤笑，长得不美，想得怪美，你尽管可劲折腾。我当天下午就提起了诉讼。我以为田琪出轨在前，又证据确凿，法律的天平肯定会向我倾斜，但我忽略了婆的神通广大。在我提起离婚诉讼的第2天，田琪来找我，他问我确定要离婚？我反问，不然呢？跟你妈磕头认错，然后和那个女人一起传奉您，抱歉哦，出过轨的男人像掉进茅坑里的钱，不赶紧丢掉，还留着恶心自己不成？田琪叹气说，安息，你总是这么倔，会输得很惨。他告诉我，他妈已经四处托人打点关系，离婚开庭，我依然得不到任何好处。我突然想起我撕掉离婚协议的那天，我婆婆，不，田琪他妈李萍说的那番话。她说，我30多年的教导主任不是白干的，虽不能说桃李满天下，但在我们这个小城，有职权的还是能数得出几个的，收拾你就跟宰个小鸡一样容易。她还说，以前有田琪宠着我，他不敢拿我怎么样，现在连田琪都不要我了，他非要扒我一层皮不可。失神间，田琪凑过来，老婆，我们不离婚好不好？我还是爱你的，他就是个保姆。他一边说，一边过来拉我的手，丑陋的样子让我作呕。我一巴掌打在他脸上，头也不回地走掉。田琪的话让我意识到我可能面临的危机。走关系这种事，在我们这种小县城太常见了，它可以让黑变成白，让白变成黑。但现在是全媒体时代，想一手遮天已经没有那么容易了。我决定利用网络舆情的力量，和婆婆的人际关系搏一搏。借着上次视频的热度，我作为当事人现身，手举身份证和结婚证，录制了一段揭发视频。我重点讲述了和婆婆的恩怨，以及婆婆为了报复我，故意制造条件将自己的儿子和保姆鬼混在一走。在事情暴露后，婆婆居然吓我，要利用多年积攒的人脉，让我净身出户，带着女儿滚得远远的。视频的最后，我贴出了我的离婚起诉书，并说出了我的诉求，希望法律公正公平，希望正义永存。我说的声情并茂，几度哽咽，将一个完美受害者形象演绎得淋漓至尽。弱者总是容易引起大众的同情，一时间网上声援，我的声音四起。短短6个小时，我的这条揭发视频一跃成为本地热点第1。随着舆论的发酵，可笑的事来了，婆婆一直在吹嘘，她教出的学生中有权有势的大有人在，每个人都对她感恩戴德。但现实是，这些年她得罪过的学生和家长更是不少。有好几个那时候的学生站出来爆料，说婆婆年轻时脾气暴躁，对学生动辄打骂，并利用职务之便为难家长，对学生差别对待，私下索要礼品和购物卡等。婆婆的口碑一落千丈，很多网友跑到法院的微博留言，称大众好几万双眼睛盯着这场离婚官司呢，希望你们能秉公执法。这样的盛况确实出乎我的意料，但意料之中的是，这场官司我赢了，大众的声音被正义的执剑者听到了，婆婆的人脉不堪一击，我得到了房产和存款，以及女儿的抚养权。婆婆气得在法庭上当场晕死，被人手忙脚乱地抬走。我从法院心情愉悦地回到家，将田琪的东西全部打包，用货拉拉运送到家，然后重新换了锁。没想到当晚婆婆就来闹了，她将门砸得砰砰作响，一边砸一边骂，说我丧尽天良，算计她的家产，活该被男人甩。正在练习写字的女儿被这阵仗吓得哇哇哭，我将女儿抱住，
沉着地拨打了110，在等待警察上门的间隙，我向女儿解释了爸爸妈妈离婚的事情。女儿有短暂的沉默，她显然还不太能理解这个话题。于是我告诉她，虽然爸爸不和我们住一起了，但是他还是会和以前一样爱你的。女儿终于展颜。警察敲门了解情况后，强制带走了婆婆，但这却给我敲响了警钟。依着婆婆的性子，她肯定不会善罢日休。我辗转难眠，思量了一夜，最后决定将这套房子卖掉，暂且租房住。我已经尽力在规避他们可能带来的麻烦了，但是没想到我忽略了一个至关重要的纽带，我的女儿。千不该万不该，他们不该招惹我女儿，那是我作为一个母亲的底线。那天是田琪探视的日子，一大早他就过来接走了女儿。我在花店忙了一上午，刚有空坐下喝口水，手机上收到女儿用电话手表发来的一段语音。我以为她又要和我分享什么好玩的事，赶紧乐不可支的点开。妈妈救我，妈妈啊！这一声猝不及防的尖叫，差点要了我的命。我头皮一紧，下意识的去拨她电话，却无人接听。我又慌忙的打开监听功能，但只能隐隐约约听到女儿的哭叫声。很显然，手表已经不在她身上。焦躁之下，我想到了定位，才发现手表一直在5里方小区，我前婆婆家。在家里会有什么意外？我抖着手翻找着田琪的电话，一刻不停地拨过去，无人接听，无人接听，无人接听。那一刻，我急得如热锅上的蚂蚁，发疯一样跑到隔壁店要借车用。隔壁店里的大姐不放心我这种状态开车，执意要送我，并让她店里的一个伙计跟着。路狂飙。平时10多分钟的路程，我们用了5分钟不到。电话手表里女儿的尖叫声时而清晰，时而混沌，并伴有急促的脚步声，似乎在追逐我的心一路悬着，焦躁万分。终于到了，我用力敲门，未果，又绕到前院，翻过栏杆，破窗而入。客厅里没人，最北侧的保姆房里传出我女儿微弱的哭声。我飞奔过去，眼前的一幕让我血压飙升。一个11、12岁的小胖子正把我女儿堵在墙角，两人拉扯着一根棍子。小胖子光溜着身子，而我女儿的衣服已经被撕得成了布条。而卧室的床上，亮着屏的手机里传出一阵阵男欢女爱的声音。我疯了，野兽一样扑过去，一脚踹飞了小胖子，把女儿紧紧护在怀里。女儿哭的嗓子都哑了，挨上我喊了声妈妈后，就虚脱的瘫了下去。我顿时泪如雨下。我无法想象身高110、体重40斤的女儿是如何拼尽全力和对方周旋的，她当时该有多绝望。我安抚着女儿，一同来的伙计已经控制住了小胖子，而大姐全程在录像。她吃过这方面的亏，知道很多事有嘴也说不清，所以从砸玻璃的那一刻，她就开始录像了被控制住的小胖子，暴躁的像头野兽，又吼又叫，骂出的话粗鄙又下流，不堪入耳。我检查完女儿的身体，确定没有受到伤害后，松了一口气。我忍着愤怒走到小胖子跟前，问他是谁，怎么会在这里。我到现在都没明白这件事情是怎么发生的。小胖子嘿嘿嘿笑着，稍一蓄力，一口浓痰啐在我脸上。老子是你爹！我怒不可遏，一巴掌扇在他脸上，啪一声，大门开了。田琪、钱婆婆和女人一前一后的出现在门口，他们似乎还在兴高采烈的讨论着新做的发型。下一秒，屋内的一幕让他们目瞪口呆。女人最先冲过来的，她一把将我推倒，
又对着伙计一通乱抓。天杀的，这么多大人围着欺负我儿子，老娘挠死你！小伙计脸上挂了彩，被迫松手。旁正在录像的大姐用口型示意伙计拨打110。田琪走过来，想当和事佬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我们大人出去这一会，你们兄妹俩就打起来了。兄妹，我真是气不打一处来。我指着光溜溜的小胖子，又一脚踹开保姆房，将田琪一把拽过去。保姆床上，手机里仍然循环播放着那种声音。我恶狠狠地质问田琪：你现在还觉得他们是在打架？你知不知道，你女儿差点被毁了？田琪脸色登时大变，很显然他也意识到了问题的严重性，气呼呼地冲向小胖子，但巴掌迟迟未能落下，因为那女人正恶狠狠地瞪着田琪：你打一个试试。婆婆也慢悠悠地开口了：多大点事，这么点小孩懂个毛，都是闹着玩的，大惊小怪，看你们把孩子吓得小脸都绿了。她甚至还上前摸了摸小胖子的头。我气得牙痒，恨不得上去给他一个大耳刮子。大姐拉住了我，让我稍安勿躁，等警察来了再说。20分钟后，警察上门。了解了大致情况后，警察走进保姆房，拿出了那个循环播放的手机，问小胖子：小年纪从哪里弄来的这种视频？小胖子不屑地切了一声，指着田琪和女人：我晚上偷偷录的他俩，手机里有好几段。女人脸都绿了，但这个孩子接下来说的话更是让我颤跳。他说是妈妈和干姥姥说的，只要他听话，妹妹就送给他当老婆。我眼睛狠狠地剜着对面的3个畜生，恨得全身发抖。我坚持要让那个小胖子受到惩罚，但是很可惜，小胖子才11岁，且属于未遂，法律对他无可奈何。我看到女人和婆婆都悄悄地松了口气。警察批评教育完小胖子，准备离开的时候，婆婆又开枪了，她要我赔偿她玻璃的损失。她的骚操作把警察都弄无语了。警察耐着性子跟前婆婆科普了一遍紧急避险，并告诉婆婆，如果当时不砸玻璃，孩子持续受到伤害，施暴者虽然年龄不够，但监护人依然要承担责任。听到那个女人可能要承担责任，钱婆婆才终于妥协，叫着行了行了，2清，便宜她了。我抱着女儿走到她跟前，问她：圆圆不是你孙女，她身上流的不是你们田家的血，你这么亲疏不分，还有没有人性？钱婆婆眼一瞪：人性？我跟你个畜生谈什么人性？你抢我家房子的时候跟我谈人性了？她回头看了看小胖子，突然得逞似的一笑：哎，今天我还就告诉你了，你最好祈祷你能活得比我长，不然等你死了，我就把她嫁给这小子。你不是爱往自己怀里搂财吗？我要让你竹篮打水一场空。我咬着后槽牙：行，李平，咱们走着瞧。回去的路上，我依然心有余悸，抱着睡着的女儿哭了一路。前面说过，女儿头一个幼儿园发生过虐重事故，那之后我们转学，给她配了电话手表，并专门给她讲解过女孩子如何保护自己的知识。我隔壁的大姐开的是武馆，分散打和跆拳道，女儿放学后经常会跑去看。大姐家3个儿子，她老公特别稀罕女儿，空下来的时候就教女儿比划几下。也庆幸这一招办事，让女儿能和那个小胖子周旋了这么久，不然后果不堪设想。大姐见我一直哭，安慰我说：好在孩子没事，以后注意点，账算慢慢算。不，我忍不了了。我被这种复仇的念头折磨得连夜失眠，闭上眼脑子里就是钱婆婆那虚张的面容。
和张狂的话语。说实话，我可能还真的活不过他。他50多岁退休，拿着高额退休金，每年定时体检和旅游，自在的如鱼得水。反观我，打理着一家不大的花店，每天忙忙碌碌，进货送货，遇上节假日和急单饭都顾不上吃。年纪轻轻就被胃炎、肠炎、腰椎间盘突出诸项病痛加深，这样一比，更觉自己和女儿危机重重。我觉得我需要另辟蹊径。无数个念头在我脑海里盘旋，最后画面定格到那个女人。一切因她而起，或许她就是最好的突破口。那女人小小巧巧，目测年龄不会超过30岁，却有一个快11岁的儿子。这大大出乎我的意料，她身上一定还有其他值得挖掘的、为我所用的东西。既然钱婆婆可以拿她当工具对付我，那么我也可以把这个工具利用起来，杀钱婆婆个回马枪，让她尝尝引火烧身的滋味。我把调查女人的任务交给了我正在读研究生的弟弟，他放暑假回家，正好闲得无聊。弟弟听了我的计划，朝着我打了个响指，小 case。当晚，他就向我汇报，他用一架无人机和一手孤勇者，成功的在广场上和小胖子搭讪成功，并套出了小胖子的名字和老家住址。我当即给弟弟赚了2万块钱，叮嘱他注意安全，随机应变。于是第二天一早，弟弟和2个高中同学来了一场有目的的自驾游。半个月后，经过弟弟的多方打听，我拿到了女人的所有信息。苏青，28岁，是钱婆婆老家一个邻居的远房亲戚。小胖子是非婚生子，是苏青给人做仨的产物。苏青的情人是个攀上高枝的凤凰男，解决温饱后福欲泛滥，找了在饭店当服务员的初中同学苏青当情人，日日做着踹了原配飞黄腾达的美梦。不想原配是个有脑子的，发现了凤凰男的诡计不说，还技高一筹，不但毫发无损的离婚，更是让凤凰男背上了合理债务。为了还债，凤凰男便卖了老家的房和田，并将苏青娘家搜刮了个底朝天。苏青没法，开始打工，但辛苦挣来的钱一到手就被男人抢去，矛盾自此产生。2人开始挥舞着拳头，恶语相向。最后苏青不堪打骂，连夜带看孩子，悄悄投奔了亲戚，遇到了老家养病的钱婆婆。据苏青娘家的邻居说，那男人最开始经常来闹，逼问苏青的去向，但娘家人死咬牙关，就是不透露半点。男人气得半夜往他们家扔砖头。听到这里，我顿时眼前一亮，这不就是我一直在寻找的麻烦制造机吗？我问弟弟能不能找到这个人，弟弟说很可惜，他们3人轮番在村子蹲了好几天，都没有见到过。问邻居，都说好久没来了。进展搁浅，钱婆婆的闷儿子又来了。经过上次的事情，我已经不放心女儿跟着田琪，所以3番5次拒绝了她应有的探视权。这被他们抓住了把柄。田琪在钱婆婆的怂恿下，准备向法院申请变更女儿的抚养权。她在微信里跟我炫耀，他妈给她请了我们这里最顶尖的律师，他们真的是越来越厚颜无耻了。我急得嘴上起了连串的燎泡，但好在天无绝人之路，那个男人居然主动找上门了。那天我原本是登录到账号删视频的，突然就发现私信里有大量的未读信息，点进去一看，全是同一个用户重复发的相同的话。这个女人是不是苏青？你有她联系方式吗？大约是很久等不到我的回复，她最后留了一个手机号，说微信同号，让我看到加她。那一刻我几乎立马就断定，
他就是我一直要找的那个麻烦制造机，真是踏破铁鞋无觅处，得来全不费功夫。好友申请发送后几乎秒过，对方直截了当地问我能不能提供给他苏青的联系方式。他说他在视频里的小区蹲守了好几天，但是小区太大了，连苏青的影子都没看到。我笑了笑，能看到才奇怪呢，现在的苏青出门买个菜都是开车，再说那小区是好几个单位的家属院，光出入口就4个。我回可以，随即将那女人的详细地址以及那个小胖子的手机号发了过去，毫不拖泥带水。我已经调查过他了，我不相信他找苏青是为了破镜重圆，他的目的只能有一个，钱，所以我什么都没问。言多必失，他不是什么好人，我没必要暴露自己，落人把柄。对方回复了个谢谢后，我立马将他拉黑了，这些就够了。接下来我会好好做个看客。不久后，田琪的朋友圈里开始狂刷一则寻人启事，原来是苏青的儿子，那个小胖子不见了。田琪说，孩子晚饭后接到一个电话就出去了，一直到10点多都没有回来。而调取的物业监控发现，孩子出了小区后被一个戴帽子的男人拉扯走了。因为是晚上，男人的面容并未看清。田琪一遍遍地在朋友圈恳求大家转发，字字泣血。不知道的还以为他是亲爹。我手一滑，点了个赞。田琪的骂秒道：“这你都点赞，你还真是冷血。算了，我还就不取消了，就让我这个赞拉开你们读运的序幕吧。我又要拜托我弟出马了。我想确认下那个小胖子的失踪到底是不是和我想的一样。”弟弟很不情愿地暂缓了他的城市航拍计划，开始用他的无人机跟踪苏青。苏青独自一人出门了。苏青上了一辆出租车，苏青拐进了一家宾馆。无人机在窗外盘旋，苏青和一个男人在对峙。旁边的沙发上坐着边刷手机边啃鸡腿的小胖子。小胖子发现了无人机，他有点兴奋地指着无人机对着屋内喊，但那两人争吵得太投入，没人往这边回头。这种争吵的画面大约持续了半小时。男人突然起身，从钱夹里抽出一张纸币，递给小胖子。小胖子乐颠颠地拿着钱往门口走去。男人将门反锁，一边拉窗帘，一边急不可耐地解皮带。和我想的一模一样。这下有好戏看了。傍晚时分，田琪的朋友圈更新了，孩子已找到，感谢各位的帮助。有我和他共同的好友在下面问怎么回事。田琪回复，和他妈生闷气，一声不吭的约了个网友要离家出走。桥洞子底下睡了一夜，又冷又饿，走不动了，才给他妈打的求救电话。自尊心还挺强，非要他妈一个人去接。朋友又回复，你这后爸当的还挺上心。田琪，呵呵呵，没办法，老太太就稀罕他们娘俩，我也是爱屋及乌罢了。man 屁，真是个蠢蛋。田琪和我争夺抚养权的官司开庭了4周后，我做了充分的准备。那天的现场视频成了我最有力的证据，再加上弟弟提供的小胖子朋友圈里大量偷拍的我女儿的照片和视频，对方律师即便再能善辩，也无计可施。对于这次失败，他们没有表现得过激，因为他们有另一件欢喜的事情要紧着去办。苏青怀孕了。当天下午，我在给民政局工作人员送花的时候，碰上了在大厅排队等候的田琪两人。田琪穿的人模狗样，手拎一个透明袋子，里面放着户口本、身份证。我故作酸溜溜的上去打招呼，这么快就登记啊？田琪一脸的不屑，怎么后悔了？我撇撇嘴，是啊，我好后悔啊，
后悔怎么没早点看清你的嘴脸。这之后没几天，我花店所在的街道下发了通知，片区被划为旧城改造区，要求3个月内清理完毕。通知下的太匆忙，让我着实忙活了一阵，一边旧店忙着清货，一边新店又四处寻找合适的地址。最终，我用卖房子的那笔钱，在城南一处新开发的楼盘全款买下了一个商铺。装修加开业耗费了我大部分的精力，让我无暇顾及其他，包括钱婆婆那边。直到花店正式营业，以前的老邻居来捧场，才给我带来了他们的最新消息怀孕，加上乖巧的人设，让苏青婚后就掌握了家里的财政大权。于是田家的钱源源不断地通过她流到了那个男人的腰包里。精打细算的钱婆婆觉察到了不对劲，她托关系找人去查了苏青的流水后，大吃一惊。她开始偷偷跟踪苏青，经过几天坚持不懈的盯梢，她发现苏青带小胖子经常进出同小区一户4楼人家。她隔门偷听，里面小胖子喊了声爸爸，婆婆默不作声地回了家。母子2人严阵以待，当晚就和苏青起了冲突。邻居说，那天晚上他们家的争吵声很多人都听到了。婆婆反反复复一句话：你不是说你男人死了吗？你不是说你男人死了吗？争吵过后就是打砸，乒乒乓乓，夹杂着小胖子的叫喊：你们谁敢动我妈？冲突升级是在一声玻璃碎裂的巨响后，4楼的那个男人破窗而入，但他不是去帮苏青解围的，而是趁乱翻找屋内的钱财。他划拉走了钱婆婆的项链、戒指等金银首饰，准备跑路的时候，被追上来的田琪在院子里拖住了腿，穷途未路的男人急于脱身，所以下手格外重。但田琪在他妈一声声不要抢我首饰，儿子你快给我抢回来，那是妈妈的棺材本中，也拼死抵抗着。田琪被那人拽着头发，狠命往花叉上撞击，最后满头满脸血的昏死过去。后来医生鉴定，田琪重型颅脑外伤，双额叶脑挫伤，需要做开颅手术，但也只是保住性命，后期成为植物人的概率极大。男人跑了，田琪被打得人事不省。苏青捂着肚子疼得叫唤，小胖子恼羞成怒，挥舞着拳头朝着田琪妈一顿狠揍。邻居说，警察到场的时候，那小胖子还举着凳子往田琪妈头上招呼呢。平时多傲气的一个老太婆被打得奄奄一息，像条狗一样求饶。我问邻居，这是多久发生的事？邻居说，就1个月以前，现在都出院了。田琪植物人，他妈脸上缝了几针，没大碍，也不跳舞不旅游了，天天在家伺候儿子吃喝拉撒。邻居唏嘘着和我告别，我抓起手机搜索了下本地新闻，田琪受伤的现场照片一下子跃入眼帘，样子实惨。新闻后面跟着一条撰稿人写的后续跟踪报道，他在文尾写着，行凶的男人还没抓到，女人流产后带着孩子也逃之天天，就剩下了老太婆守着一个可能永远都醒不来的儿子。手机叮咚一响，是某平台的鲜花订单，备注写着加急，我立马挽起袖子，抖擞起精神干活，哪有那么多时间替别人悲伤？再说都是自找的，何来同情？